嗨，各位老板，你们好，我是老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酒 UP 当秘籍。今天呢，是我日更的第60天，非常感谢各位小伙伴的支持，记得点赞、关注、留个言，告诉你的小伙伴啊，网上还有这么一号人。酒 UP 当秘籍是老白频道的一个新栏目，我相信啊，在我不懈的努力之下，总有一天我的粉丝数会超过10万人的。那会如果有人问我是靠什么样的秘籍攒到了这么多粉，我就可以回答他一句：酒 UP。就是我的秘籍。好了，在做了这么多期关于越野、户外、露营的玩耍知识以外啊，今天咱们聊聊家常。最近我加入了一个非常欢乐的房车群，这个房车群里面啊，有300多位，大部分都居住在北美的房车车主，所以每天都会有小伙伴在群里面 upload 当天他们所在的地方的一些所见所闻，所以我每天都会在群里面看到北美各地的即时状况报道，这是一件非常有趣的事儿。但是今天在群里面却收到了很多让大家感到痛心的画面。跟往常一样，今天也有几位车主在跟大家分享旅途上的一些风光跟见闻。非常遗憾呢，今天很多画面的画风都非常的一致，山火。这是一位住在洛杉矶的车主在家中拍到的画面，大家可以看到，原本在加州美丽的阳光被一层浓浓的雾霾给遮住，这层雾霾正是山火所导致的。来到俄勒冈州，一位车主正在 Salem 到尤金的5号公路上行走，大家可以看到山火把整个天空都映红了。五号公路是贯通美国西部南北的主干道，希望火势能尽快得到控制，不至于会影响交通，也希望大家能尽可能的躲开这些山火的区域。因为是长周末的缘故啊，很多小伙伴依然在外面玩耍，大家一定要慎防山火以外上，云中安全有老上。继续北上，看看另外一位群友发过来的画面，他正在从华盛顿州的 North Cascade 国家公园前往蒙大拿冰川国家公园的路上，同样啊，路的一旁也有熊熊的烈火，雾霾把整条路的能见度都变得很差。除了美西沿海的3个州以外，身处内陆的卡罗拉多州同样也受着山火的煎熬。这是一位现在身在当佛的网友传回来的图片，山火同样导致整个天空烟雾弥漫，原来这就是遮天蔽日。上网随便搜搜看了一眼，现在美国的整个落基山脉以西都处在了一个水深火热之中的样子。确实啊，今年的热浪非常的可怕，在我居住的城市洛杉矶，昨天就录得了史上最高温121华氏度，也就是50摄氏度。我记得在读书的时候，有一位教授告诉过我，加州的地中海气候在夏天炎热高温会导致植物极度干燥，如果春天的雨水特别多的话，也非常容易导致秋天有更多的火灾，因为春水把植物浇灌得非常茂密，加上妖风或者雷暴或者人为，每年的8、9月份都会弄得到处都是山火。我在这里住了快10年了，印象当中山火一年比一年严重，一年比一年多。关于全球气温的暖化跟地球气候的变迁，我个人的知识还比较浅薄，况且在美国似乎还很多人不信那个邪，觉得气温变化是一个阴谋论，有人编出来忽悠大家的黑幕。平时听到了，我也只能给一个尴尬而不失礼貌的微笑。但我相信啊，网友们里面肯定有超级专家可以给我科普一下。如果你们平时看到有好的相关知识的视频啊，也非常欢迎放在这个视频下面的留言区。我不想变智障，我要学习学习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简单的跟大家分享到这里。各位老板，如果喜欢的话，记得数字3连，点赞、关注、留个言。我们明天见，拜。